大家好，我是好主意妈妈，欢迎大家来到谜一样的瑞典，透过生活点滴深挖瑞典高幸福感、高创新力、高 GDP 的秘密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瑞典神奇的垃圾。瑞典的垃圾神奇在哪儿呢？首先，瑞典居民区几乎没有蚊子，也很少有苍蝇，可不是因为北欧寒冷冻死的，而是因为垃圾密封得好，环境干净。尤其是悄然无声的垃圾运送环节，快到你几乎注意不到。那让我们一起看看瑞典人是怎么收垃圾的吧。瑞典的垃圾箱看上去只有这么一点点，高度看起来比较低，装不了多少东西。可实际上，这个深藏不露的大垃圾桶有2.7米，足够存储一个楼的居民1周的垃圾。垃圾车每周来一次，只用2-3分钟的时间就能够把这些垃圾全带走，所以垃圾转运时间非常短，丝毫不给苍蝇蚊子留可乘之机。你可能会疑惑，这个垃圾桶的高度为什么会这么低呢？其实这是一个很暖心的设计，那就是坐在轮椅上的老年人和残疾人也能毫不费力地丢垃圾。这种垃圾车收垃圾的方式不仅不碍眼，还特别的优雅。一个司机，一辆车就够了。不仅垃圾丝毫没有遗漏在大街上，就连垃圾回收员身上都是干干净净的。虽然这份工作仍然需要相当的体力，可是与我们传统意义上的体力活不可同日而语。因为操作简单省力，有不少女性都加入了垃圾回收员的行列。这种高度机械化的进步，同时也推进了男女平等，弱化男女差异。做这样一位垃圾回收员的工资是多少呢？大概每个月是2.8万，相当于人民币2.2万，一年的税后收入也有差不多20万人民币了。这份工作不仅干净，还可以每天开着上百万的车在城市里转，是不是很惬意呢？说到这垃圾车，它有多高级呢？瑞典的垃圾车基本上是斯堪尼亚牌和沃尔沃牌的，它们都是大卡车中的劳斯莱斯，在世界重型卡车中分别排第1和第2，而这2个品牌都是瑞典的本土品牌。这里说到的沃尔沃不是被吉利收购的沃尔沃小汽车部分，事实上，沃尔沃集团还包括了沃尔沃卡车、客车、重型机械、船舶、工业以及国防。而斯堪尼亚号更是被称作公路之王，成立于1891年，有长达130年的历史。这些高级的垃圾车不仅可以提起垃圾，还能够为垃圾称重，实现按重量计费，以鼓励民众少生产垃圾。那这么好的收垃圾服务，谁来买单呢？当然是民众买单。住在公寓里的垃圾费包含在高昂的物业费里，而住别墅的垃圾费是单独收取的。瑞典单户家庭平均每一年的垃圾清运费高达2200瑞典克朗，按0.8的汇率计算，相当于人民币1700元。除此之外，还需要全民上缴垃圾填埋税，这可真是低调的奢华呀。当你还在那展示1000多的包包的时候，人家扔垃圾就扔了1000多。居民除了要在垃圾上花费金钱，还要花费大量的时间和精力，但瑞典人却对此乐此不疲。首先，瑞典厨房洗手池下的柜子是标配的垃圾桶区，这可不是放一个垃圾桶那么简单，而是多达6到7个盒子。为什么需要这么多垃圾桶呢？主要是为了实现垃圾的精细分类，一般分为报纸、玻璃、金属制品、纸盒、厨余垃圾以及一般垃圾。其次，为了保持干净卫生，每件需要回收的垃圾都需要用水清洗干净，并尽可能的压扁。所以，虽然瑞典人用洗碗机洗碗，省了洗盘子的时间，却多了洗垃圾的时间。这些垃圾里最容易有味的是厨余垃圾，对此，瑞典政府免费发放可降解的垃圾纸袋，大小和垃圾桶相匹配。这个纸袋帮助减少苍蝇蚊子，可是贡献大大的。
而且扔垃圾之前按照折线折好，能够很好的隔绝气味。这也是为什么居民往垃圾站扔垃圾的时候不会碰见扑面而来的苍蝇、虫子。瑞典的垃圾回收体系分为3级：一、居民区的垃圾，一般分为厨余垃圾和生活垃圾；二、垃圾回收站，分类回收常用的报纸、纸盒、塑料、玻璃、金属、衣物等，这也是瑞典人每周必拜访的地方。3、垃圾回收中心，一个城市一般会有几个，在这里你可以扔几乎任何东西，从电池到电冰箱，从树枝到家具，从电脑到油漆。你可能会心疼，这些东西在国内可都是能卖钱的呀。是呀，可是在瑞典，人们生活质量都不错，很多东西真是送人也没有人要。如果你不自己把垃圾运过来，那么你还需要支付额外的费用，请人来运。有很多还能继续使用的东西就这样被白白的扔掉了。如果你在垃圾回收中心待上半小时，就会心疼的不忍直视，感叹发达国家的人实在是太浪费了。很多东西明明看起来很好的，却只能落了个垃圾的下场。瑞典人的生活太干净，像院子里的树枝、树叶也是垃圾，不能乱堆，不然你的邻居也会有意见的。所以秋天的时候，大家会开着车排着队倾倒这些垃圾。垃圾回收中心一般还设有一个交换中心，在这里你可以将自己不需要的家具、家电拿来交换，换取自己需要的二手商品，既方便快捷又经济环保。在学生宿舍区也会有这种交换中心，毕业生把自己带不走的家具、电子产品、生活用品留下，新生就可以实惠的得到这些物品了。充分利用二手物品也是瑞典人的生活习惯之一。当然，二手市场的活跃也是建立在全民干净、无传染病、物品质量好、更新频率频繁的基础上的。瑞典唯一能卖上钱的垃圾就是饮料瓶子了，瓶子一般1到2克朗一个，在你买饮料的时候，就会在饮料价钱的基础上加收这一部分的金额。等下次来超市的时候，把瓶子拿来送进回收的机器里就可以了。回收的钱可以选择直接捐赠，或是超市的代金券。这也催生出一个职业——捡瓶子的人。要知道，50个瓶子就是100克朗，这可是一笔不菲的收入。留学生每晚在校园里走一圈，轻松月入3000。当然，随着移民的增加，这个行业的竞争也越来越激烈了。瑞典的垃圾回收相当的先进，垃圾回收利用率高达99%，其中36%被回收使用，14%用作肥料，49%焚烧后转变为能源，只有1%的垃圾无法再使用，需要填埋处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瑞典的垃圾焚烧技术十分成熟，焚烧垃圾产生的能量可以给全国20%的家庭供暖和5%的家庭供电。不仅如此，垃圾焚烧厂外观特别漂亮，清洁无味儿，气体层层过滤，粉尘全部吸附，就连让人最讨厌的二恶英排放也接近于零。所以，与垃圾焚烧厂为邻也不是一件让人厌恶的事情了。事实上，瑞典的垃圾车以后会越来越少，取而代之的是像污水管一样的垃圾管道。瑞典新型社区 Hammarby 已经建成了21世纪新型垃圾回收体系，一组铁管沿着墙体从居民区一直通往社区的垃圾回收中心。这是一套封闭式的系统，完全省略了垃圾运输环节，实现全自动化处理。这个绿色环保社区已经成了各国政要参观学习的必选。如果你对此感兴趣，请留言告诉我。喜欢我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、点赞、转发。我会悄悄地告诉你，为什么这么小的国家能孕育出沃尔沃、宜家、爱立信、H&M 等国际大品牌？为什么这个国家多次被评为世界上最幸福的国家、最适宜孩子长大的地方？
我会告诉你从摇篮到坟墓的生活是怎样的，以及高税收、高福利背后的故事。如果你对这些内容感兴趣，请记得一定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个猎奇和增长见识的机会了。